比加菲也太胖了。你们觉得左边和右边这个哪个胖？可能很多人会觉得是他胖，但是真正胖的却是布丁，他29斤呀，就这个体重还是从40斤减下来的，可可现在25斤，但为什么他看起来这么胖？就是因为他体脂率太高了，他也是从37斤减下来的。这真是一块上等的料子呀，我真受不了了。我刚给他从37斤减到25斤，但是带出去之后人也没说胖，他说胖了，比加菲也太胖了。你这不也没胖吗？但是为什么感官上确实好像胖了很多？咱也不知道这狗怎么养的，就跟打了激素一样，怎么喂它都胖。迷你才7个月，现在已经7斤2两了。卖家当时告诉我啊，这个小狗长大之后也就5、6斤吧，这是5、6斤。过来看看。啊，这个肉弹了，但是人灵活呀，趴下，快滚！哎呀，真棒！布丁趴下，啊，快滚！你叫布丁啊？你还把人踹走了，快滚！你拴在这儿了，别翻了，别翻了，别翻了，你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！